16号下午5点多的时候呢，警方是在执行巡逻时呢，看到一部停等红灯的这个小货车呢，驾驶跟副驾驶座的人员呢都没有系安全带，还在车内嬉闹。那么这个蔡姓男子还随着广播的歌曲呢唱给驾驶这个朋友听，那么两人在车上比手画脚，相当开心。不过引起警方注意，当场将他们拦下来盘查，没想到呢副驾驶座蔡姓男子竟然是一名通缉犯。 来看一下现场的状况。你顶应该是无去报道啊，有啊，我有啊，哎，保来，我拢去客人。你也无伫车顶，你还算我，袂甲你炸。那么蔡姓男子表示呢，自己收到司法文书都有出庭应讯，对于自己是通缉犯的身份表示相当意外。不过警方还是依法将他解送归案。那么警方表示呢，驾驶跟用路人都要遵守交通规则，不但要依规定系安全带，而且也不要在车内嬉闹，以免发生危险。东森新闻在高雄的采访报道。